今天没有空更新视频了，因为这2天在广西这边的话是下雨的天，所以呢前2天的话下雨，老板说不要上班。看天气，他们说可能要下1个月，所以呢没办法就去淋雨上班。现在的话是下班回来了，因为上班的话是没有时间更新视频，上班的时候都没有一点空啊，上个厕所都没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越南小美，现在在广西崇左这边砍甘蔗。看一下我今天的脸，因为广西这边的话下雨了，所以呢一下子弄得脸很痒，然后抓一下子脸就这么脏了。看到我们2个了没有？2公婆，我老公多湿完了。然后看一下我们的鞋子，哇，这么脏，然后路上都是这么湿的啊！为了生活没办法呀。还有呢，我们2个也没有鞋子换，不知道明天来上班的话穿什么鞋子。明天能不能上班是个问题呀。明天能不能上班也是个问题。如果是下小雨的话是可以上班的，下大雨的话就上班不了。出来都是为了钱啊，下雨的话就干不了活，所以呢太难了，家人们。本来说快要过年了，希望他每天都出太阳，然后弄点钱回家过年。但是这个天气啊，又不知道小美没钱了，他就知道下雨，好烦啊！其实，在广西这边也不冷，这样下雨的话也身上都湿了，但是也不冷，因为这边的温度还是可以，不像湖南那边，如果是淋湿这样子的话会冻死。我告诉你们，在湖南一下雨的话都要烤火，不能淋湿，淋湿的话就很冷很冷。好了，不跟你们讲了，我们准备回家洗澡做饭吃，干了1天，好累，又饿了，然后路上也是湿湿滑滑的，看一下这种路，然后后面这种，我们现在走回家的话是这种路啊，所以呢，我告诉你们啊，我们住的地方来我们上班的地方是1公里路，所以呢，我们2个公婆都没有摩托车，都是每天早上很早的时候就起床了，过来的时候还没天亮，就打了光过来，到干活的地方就天亮了，所以呢，每天晚上6点半就下班。我那个老乡他不在这里干了，所以就我们2个，我跟我老公2个人了。我那个老乡说，下雨这样子不能干活的话，弄不到钱，所以他们2个走了，不跟我们在一起了。今天的视频的话就到这里了，喜欢越南小美的没关注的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哦。